朋友们呐，大家好啊！你们见过这么大的蜗牛吗？今天呢，小马自驾游来到海边城市了，带你们欣赏一下海边的风景和海边的艺术吧。跟随我的行程，咱们一同去欣赏吧。朋友们呐，咱们呢刚才亲身体验了一下望山铺村的恶劣天气咱们呢也征服了悬崖绝壁、高耸如云的13峰现在呢，咱们继续驾车前往龙海广场。这个旅游广场呢，它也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旅游打卡地它这里呢景色优美秀丽而且独特很多朋友们会说它独特到哪里呢？现在呢，小马先给朋友们呢卖关子一会儿到了呢，小马再一一给朋友们呢慢慢的解说现在呢，咱们行驶在呢小凌河海口大桥之上这个桥建在天地之间两侧没有任何的建筑物行驶在这个大桥之上呢，就仿佛一条巨龙直穿云霄视野呢是非常的宽阔这边呢属于沿海地带没有什么山咱们看得到呢只有辽阔的大海还有一些平原这些沿海路段呢也是非常的平坦走这么远来说的话，这个路的话还是非常的好走的而且限速也是蛮高的平常呢这国道呢一般都是50、60、70这个限速呢可以达到80码每小时也是非常的高的再往前呢就快到咱们的目的地了有没有见过这么大的大蜗牛？给朋友欣赏一下看看。现在差不多快到秦皇岛这边了，看看，它这边嘛，应该就是个靠海吧。来，大蜗牛，这么大一个大蜗牛，咱们看这里面是啥玩意儿？这里啥也没有空荡荡的，一小屋子。看。这里边空荡荡的，没有啥东西，就是个装饰的。看看这个是天鹅哎呀，这天鹅造的，你看，天鹅的肉没了，真是骨头了。哎呀，我天，这天鹅混得很惨真贵呀。看看，现在就是在大海边辽阔的大海，这就是大海大海旁边，大海边上的艺术品呢，已经建多年了。看，现在都换这样了。咱们下去感受一下子大海。大海一年四季是永不结冰的，但是这个边缘呢，冬天呢也会冻结的咱们呢现在就上塔欣赏一下现在咱们已经到达这个塔顶了，从这个塔往下瞭望还是非常的惊险的看一下这个侧面的悬崖绝壁都是砾陡石崖的然后呢，最下方呢可以看到有几个美女在这个位置嬉戏玩耍，对着自拍杆还是玩的是不亦乐乎现在呢，小马就跟朋友们说一下子这个广场。也可以说是旅游打卡地，也可以说是旅游景点到底有什么独特之处？咱们可以瞭望一下咱们前方呢是辽阔无边的大海现在也是波涛汹涌一年四季呢是永不冻结的，这大海是永远是不会冻结的。但是呢，它这个边缘呢，咱们可以看一下看看这个边缘，这个边缘呢虽然说是大海但是它也会冻结的。冻的呢冰块呢是层层叠叠的类似呢山峰所以说呢，它这个现在这个此景只有现在咱们能欣赏得到，所以说这就是它的独特之处等到春暖花开的时候呢，这个景色是欣赏不到的咱们呢现在在攀登另一个高塔，欣赏另一番景色。这个塔照那个白鹤楼小多了，根本没法比。咱们上去看一下，看这个塔里边都有什么古老设施，看看有没有吸引咱们眼球的。走，随着我的脚步上去看一下。走。哇，可以还可以上去这都是现代建的，应该是。这个柱子都是水泥柱嘛。咱们一层一层上去看一下欣赏一下但是你虽然是现代建的它也是仿古的。
也是多少应该也有一些年限了。绘画的还是栩栩如生的啊，看看，还是非常的漂亮。咱们呢现在来的这个广场啊，也可以说是旅游景点啊。这个位置呢是允许宠物入内的啊，所以呢我就把我这个金毛公主一起带上了。咱们现在就攀登高塔，到达上端呢，欣赏一下上端的美景啊。这个一个观景台了，里面没什么设施，只是说一层一层的，在上面可以欣赏一下子周边的环境的风景，就跟刚才那个小塔跟那个小塔差不多少。哇，天！我去，不上了，这家伙外边，哎呀，这风，我去，太他妈冷了，真是受不了啊！哎呦我去，这手一拿出来立刻蹬八爪，哇操！外上面的风太大了。不是我懒悬呐，真的大呀！我的妈，怪不得这个塔上面没有人上去管地调震呢。原来他妈的都是吹跑了，原来怪不得刚才没有人在塔上玩的，原来都吹跑了。这家伙的风老他妈冷了，哎呦我去，太他妈冷了，说话都费劲。这个塔上面风太大了，真是受不了。如果天气好啊，在上面欣赏一下周边的美景还是挺好的。但是今天不行，今天不适合在上面赏景，太冷了。下去的话暖和一点点。哎，这底下稍微来说的话，这底下就好多了。好了，朋友们，今天呢就分享到这儿。下一站呢，葫芦古镇。